去呀！奴女大醉得银杏，距离上远方难迎。银谷3里稻花渡，醉过罗里呀花彩，七宝两锭来作用。九里上远年前人，待着见一如上远多美人，眼看人家十数万。那一边做礼貌三回得生，莫非就是杨家门带我上前把门推？为什么青天白日门关紧，耳听那边无声响，不见娘子望飞行。那欧巴万语自唱对，我刚唱响来快分明。哎呀，唱口到来快不及，哦，有了。眼亏上头人看得清，万岁举目向内望，只见一间小草房，小小城台上上把，铺木交椅分两旁，三枝清香炉中茶，荤素菜肴桌上放。边外把香红灯天堂鸟，边外又见鱼儿扑鼻香，第三外乡人蘑菇等豆腐，第四外白菜香桂炒千张，第五外姜烧葡萄浓又浓，第六外将与花椒在花上，八碗一碗酒一杯，桌上筷子有一双。哎呀，快起来，姑丈为我做3周年，管下你娘子今年